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0年12月24号，星期四，欢迎大家参加王健美观察直播1的节目。我们今天的题目是：中共开展一场新政治运动，对象马云为首的互联网资本。那么这个新闻首先是有新闻，然后是我们对这个新闻的背后的一系列事件的解读啊。新闻1 ，12月24号。中国人民银行、银保监会、中国证监会、国家外汇管理局将于近日约谈蚂蚁集团，监督指导蚂蚁集团按照市场化、法治化原则，落实金融监管、公平竞争和保护消费者合法权益等要求，规范金融业务经营与发展。这是最新的新闻那么今天刚刚出来。然后蚂蚁集团的回应是：今天收到监管部门的约谈通知，我们将认真学习和严格遵从监管部门的要求，不折不扣地做好相关工作的落实。然后经济日报发表一个评论员文章说这个题目叫在加强监管中规范发展然后这个文章说约谈是为了更好的发展多年来互联网平台经济一直在快速发展，为生产生活提供了一些新的场景和方式，但同时平台经济一定程度上也存在无序扩张、泄露个人隐私、损害中小企业和消费者权益的问题，积累了一些风险和隐患这就是他说的。然后说刚刚闭幕的中央经济工作会议指出，要强化反垄断和防止资本无序扩张，这是完善社会主义市场经济制度体制，推动高质量发展的内在要求这是评论员文章那么新闻2 12月23号新华社报道说，近日市场监督管理总局根据举报依法对阿里巴巴集团控股有限公司实施2选1等涉嫌垄断行为立案调查。那么这个新闻就非常短大家知道短新闻都是重要的新闻，新闻越短新闻的重要性就越高那么这个新闻第一对象是阿里巴巴，第二行动是反垄断调查单位执法单位是市场监督总局这是第2条新闻针对这条新闻，人民日报跟新华社这个级别就高了人民日报跟新华社分别发表评论员文章这个人民日报的评论员文章是加强反垄断监管是为了更好的发展然后就是他说近年来我国线上经济蓬勃发展，新业态新模式层出不穷，对推动经济高质量发展，满足人民日益增长的美好生活需求发挥了重要作用。但是与此同时，线上经济凭借数据、技术、资本优势，也呈现市场集中度越来越高的趋势，市场资源加速向头部平台集中。关于平台垄断的问题反映和举报日益增加，显示线上经济发展存在着一些问题和风险和隐患然后又提到中央政治局会议和中央经济工作会议明确要求强化反垄断和防止资本无序扩张，得到社会强烈反响和广泛支持，可见反垄断已经成为关系全局的紧迫议题这是人民日报的新华社是一个访谈，该反的坚决反，当断的必须断这个有点杀气腾腾中央此时提出反垄断出于什么考虑那么垄断是竞争的敌人，没有竞争也就没有创新，垄断企业容易资本无序扩张，发生垄断蔓延、垄断传导以及风险叠加和风险传递，引发舆论高度关注和中央深层担忧这是一个访谈
你可以看到啊，这件事情已经像什么发展到今天，这件事情已经像一个政治运动了啊！中共搞政治运动很熟练，非常的熟练啊，就是政府部门推进，然后舆论在旁边敲锣打鼓啊，然后制造这个舆论氛围，然后这个政府部门就铁拳就来了啊！现在就铁拳已经开始砸下来了啊，然后同时那么就摇旗呐喊啊。我们回忆一下，所有一切的起点在哪里？11月2号，10月2号，这个中国证监会网站刊登一个非常短，大家记住，非常短的东西都是很重要的。它的中国证监会的网站是这么说，他说今天中国人民银行、中国银保监会、中国证监会、国家外汇管理局对蚂蚁集团实际控制人马云、董事长井贤栋、总裁胡晓明进行了监管约谈。这是11月2号。10月3号发生了2件事。第一件事，蚂蚁集团宣布终止上海跟香港的 IPO，就是上市啊。同一天，市场监督总局启动对阿里巴巴的反垄断调查，实际上当天就已经开始动了。这个铁拳是个组合拳，它不会就打你一拳的，它打起来有组合的打啊，各个部门齐抓共管。中共的执政其实就是齐抓共管，就是一个政策，然后各个部门都执行这个政策，这就是我们讲为什么这个独裁政权效率比较高，因为它有非常强大的权力，这个权力不受约束。所以你看中国的政府的运行是什么？人大制定一个经济增长目标，然后各个经济管理部门都围绕这个增长目标制定一个相应的配套的政策，所以这个增长目标就很容易去达成的原因，是因为所有的部门集中所有的资源来做同一件事情。同样的道理，你就不要变成他的铁拳的目标。当你变成他的敌对的目标的时候，政府的所有的政府部门都会向你砸出来他的铁拳啊，就这个情况就是这样啊。然后呢，就是到了12月10号，市场监督总局跑到哪里呢？跑到杭州开一个什么呢？开一个部分省市反垄断工作座谈会啊。这个座谈会，那么分析面临的新形势、新任务、新要求，部署“十四五”时期反垄断工作。然后市场监督总局副局长甘霖出席会议并讲话。那么会议呢，北京、上海、浙江、山东23个省的监管部门的负责人参加这次会议啊。会议要求会议强调一要在执法办案上下功夫，在法治建设上下功夫啊。那么着力促进高标准的市场体系建设啊，就是市场监督总局等于跑到杭州开了个现场会。杭州是谁？杭州有阿里巴巴，有蚂蚁集团啊，就是跑到那去开。所以当中国政府开始针对你的时候，他办法很多的。中共这些年只做一件事情，是什么？就是整人啊，整人他们非常厉害，很熟练，何况他手上又有权力啊，又有权力，又有经验，又有传统，而且非常熟练啊，这些人全是整人高手啊。到了12月14号，市场监督总局处罚阿里巴巴、腾讯、顺丰三家向这个传统产业渗透的互联网企业。那么他是这么说，根据反垄断法规定，市场监督总局对阿里巴巴投资有限公司收购银泰商业集团有限公司股权，
阅文集团就是这就是腾讯啊，阅文集团收购新力传媒控股有限公司，然后是深圳蜂巢网络啊，蜂巢网络就是顺丰的网络技术有限公司收购中邮智地科技有限公司等3起未依法申报违法实施经营者集中案例进行调查，并于2020年12月14号依据反垄断法第多少条对他们处罚，对3家公司进行处罚，分别处以50万元人民币罚款的行政处罚，钱不多，就是打脸给大家看打脸给大家看。到了12月22号，这个市场监督总局和商务部组织开展规范社区团购秩序的行政指导会你看这个名目很容易对他来说很熟练行政指导会谁参加呢？阿里巴巴、腾讯、京东、美团、拼多多、滴滴6家互联网平台企业参加就最大的了中国最大的六家企业然后就会议提出9不得9个规定这个9个规定第一，不得低价倾销价格串通、哄抬价格欺诈那么以低于成本的价格倾销商品这个为什么是互联网所有的企业都不可以应该这都。第二，不得达成实施固定价格、限制商品生产或者销售数量、分割市场等形式的垄断协议。这个中国每天都在发生什么钢铁企业什么煤炭企业不都在干这种事情吗？不得实施没有正当理由的掠夺性定价、拒绝交易、搭售等滥用市场支配行为。那么有正当理由就可以了吗？这个话都说不通。第四，不得违法实施经营者集中、排除、限制竞争。如果是要做这个实施者经营者集中的话，那中石油、中石化算什么？国有企业全部都在做这件事情对吗？这是个选择性执法这中共做这些事情，就脸皮厚的已经比城墙拐弯还厚了不得实施商业混淆、虚假技术宣传、商业诋毁等不正当竞争行为，危害公平竞争的市场环境这个谁都应该是这样嘛。不得利用这个就厉害了不得利用数据优势杀熟，这个很对互联网企业，特别是像卖机票特别是卖机票卖机票的这几家公司的平台都在干这种事情就是那种频繁销售的就经常干这种事情7，不得利用技术手段损害竞争秩序，妨碍其他市场主体正常经营，不得利用服务协议、交易规则和技术手段对平台内经营者在平台内的交易价格以及其他经营者的交易进行不合理的限制，或者附加不合理的条件，或者向平台经营者收取不合理的费用。中移动你看看干了多少年这件事情，中移动这件事情至少干了20年所以其实应该去找中移动谈谈。其实在我们读的这个9个不得非法收集使用消费者个人信息这个就是针对阿里巴巴这些互联网企业互联网企业有做这个行为，但是互联网它做这个行为并不是为了保护消费者，是为了保护国企，因为国企不会干这个事情，互联网企业干起这个事情呢，国企没办法追第3第9，不得销售假冒伪劣产品这是这个商务部和市场监督总局这个召开这个规范社区团购那么这个行政指导会我觉得应该找这个国企来开一下然后是什么呢？然后就是12月16号到18号中央工作会议
它有一条会议明确明年要抓好的重点任务，第6条就把这个写出来了所有的这些动作都跟这第6条有关系。它第6条怎么说？第6，强化反垄断和防止资本无序扩张。反垄断、反不正当竞争是完善社会主义市场经济体制、推动高质量发展的内在要求。国家支持平台企业创新发展，增强国际竞争力，支持公有制经济和非公有制经济共同发展，同时要求依法规范发展健全数字规则，要完善平台企业垄断认定、数据收集、使用、管理、消费者权益保护等方面的法律规定，要加强规制，提升监管能力，坚决反对垄断和不正当竞争行为。金融创新必须在审慎监管的前提下进行这就是一场围绕着马云展开的一场政治运动那么这个主题主要是2个，我们总结一下，从11月初到现在这将近2个月的时间，那么围绕着马云的这一场政治运动涉及2个主题，第一个蚂蚁集团上市，第二个社区团购其实主题就是这2个主题。那么围绕着这2个主题，那么涉及到2个方向第一个方向，互联网的资本开始向传统产业渗透和扩张非常大规模的扩张。为什么？2000年开始，互联网进入中国市场进入中国市场，它是有几个发展阶段。第一个发展阶段就是互联网企业开始建立自己的基础，进行市场教育那个时候就是大量的投资那么这是第一个阶段，互联网开始站稳脚跟之后，让全中国人开始学会使用互联网，然后这个互联网就开始大规模的扩张就是以互联网为前提的产业开始逐步的建立起来。到了第2阶段，就是移动互联网。移动互联网的诞生，其实标志的互联网产业的大规模的升级，它是推动移动互联网的出现，其实极大的改变了传统产业的模式。这个传统产业的模式其实是在移动互联网时代开始改变，就是开始互联网元素开始渗透到传统产业当中去。那么第二阶段最重要的成绩是什么？提升了中国经济的竞争力，因为我们叫这个互联网技术渗透和传统产业渗透，它最终的效果是什么？最终的效果是提高效率，提高产业效率。我举一个例子，在互联网时代以前，我们就说一点进销存这件事情。进销存就是进货、销售、存货这件事情是个非常复杂、非常缓慢、没有效率的过程。但是当这个信息技术上来之后，信息技术是建立在互联网技术的基础上，信息技术一上来，这件事情就瞬间完成，成本非常的低。因为一个简单的小小的软件叫进销存软件，就可以把一家非常庞大的企业他们的进货、存货、销售结合在一个平台上，你可以迅速的完成你的订货的过程，所以你这企业的效率一下子那不是10倍8倍，可能上百倍的效率，非常重要。所以互联网的元素和传统产业的结合提高了中国经济的效率这是为什么互联网时代中国的通货膨胀一直不高，原因是什么？生产效率的提高那么到了第3个阶段，就是现在第3个阶段，互联网本身从移动互联网到互联网，
它互联网业务本身的市场已经形成，就是在自己碗里的饭、锅里的饭里的，锅里的和碗里的已经吃的差不多了。所以你可以看两大集团，互联网其实是在中国的互联网就是两大集团，一个是谁？阿里巴巴，一个是谁？腾讯。这两大集团已经形成，他们各占一方啊。那么底下体系已经形成体系，以互联网产业的体系，他们已经没什么太多的饭吃了。那开始怎么样？他们开始渗透传统产业。其实渗透传统产业在3-5年前就已经开始，但是都不是大规模。那个时候还有互联网市场，还有空间。那么慢慢的互联网的市场空间已经开始吃的差不多的时候，这个时候他们就干嘛？互联网的资本就开始向传统产业大规模的渗透，甚至大规模的扩张，就碰到了什么？就碰到了传统产业的利益。传统产业的利益就是两个利益主体，第一个是国企，私人企业有，但是在这个领域，国企有，特别是中小国企，他们利益在这一头，还有个地方利益啊，就开始碰到这些。那么这是一块啊，这是这件事情发生的背景。你比如说像蚂蚁集团，蚂蚁集团最大的罪状是什么？就是他动了国有大银行的cheese 蛋糕了，动了他们的蛋糕，那它产生的政治上的反弹力是非常强大的啊。这是一个方面，这是第一个背景啊，第一个方向。第二个方向，那就是马云背后的政治力量和习近平的对抗。那么我们讲这个马云，其实我们看到马云其实最近几年，2018年他开始退休啊。他开始退休之前，你可以看到马云其实很多话都说得非常的强硬啊，就是说如果后面没有强有力的支持，一个商人是不会说这些话的，或者是说不出来这些话，或者是说出来这些话会有严重后果的。但是马云照说，跟钱没有关系。其实很多人觉得马云是因为他首富非常有钱，所以讲话就可以讲，其实也不是的。我经常讲一句话，在中国，财富不能跟权力对抗，财富在权力面前不堪一击。我都说一个亿万富翁在一个处长面前，那这个处长随便就给他玩翻掉，就是这个道理。所以你可以看到这场政治运动，第一件事情就是我刚才讲，互联网资本和传统产业的激烈对抗。第二个就是围绕着马云背后的政治势力。马云背后的政治势力当然主要是以江系为主体，那么当然马云也有蚂蚁集团，你翻开蚂蚁集团的股东你看一下阿里巴巴的股东你看就知道，其实它背后有一系列的政治势力和这个习近平的对抗啊，这是两个方向啊。那么马云我们回顾一下，除了我们从11月份到现在，这个他们为什么要这样对付马云，或者对付马云的这两个主体，一个是阿里巴巴，一个是这个蚂蚁集团啊，为什么要对付他？我们回顾一下，马云一直在做一件事情，就是颠覆传统产业啊，他一直在做这件。其实马云的阿里巴巴，虽然你说它只是两个平台啊，两个这个电商平台，但是它在电商平台上面发展出来的更多的商业模式，其实是在颠覆传统的商业模式。我们大体上回顾一下，2003年，马云效仿这个 PayPal 的模式，创办了什么呢？创办了第三方支付，中国第一个第三方支付平台叫支付宝。
支付宝就是现在的蚂蚁集团啊。那么这个到现在它已经发展成为一个市值过万亿的企业，非常厉害啊。那么支付宝是个什么东西？支付宝叫第三方支付，第三方支付就是它就把它放在哪里呢？放在银行跟消费者之间啊，那么它就插在银行跟消费者之间，那么他就把钱装到我这里，我帮你把钱给我，你把钱给我，我再把钱给他，它就变成了一个交易过程当中必须的一个工具。这是淘宝成功的前提，没有支付宝，淘宝是成功不了的。淘宝是做不到今天这样的模式的啊。所以2003年创立了支付宝。支付宝到后来它成为什么？它成为一个非常重要的 M0 的改变者，就是结果他第三方支付，你把钱给我，我再把钱给他，结果我手上就有一堆的钱，这个钱有多少钱？数以万亿，很吓人啊，很吓人。那最后呢，他手上有数以万亿，最后和他竞争的是谁？微信支付，微信支付手上也有数以万亿的现金。这两家公司的钱放在一起，就是非常可怕。就是对人民银行、对中央银行来说，他觉得这睡不着觉。所以到了2016年开始，人民银行开始发现不行，要对付这个第三方支付。这第三方支付机构其实就是支付宝跟腾讯、微信支付。人民银行用了3年时间把这个钱，把他们这个他们叫资金池。那原来这个腾讯也好，支付宝也好，那赚的钱真是海了去了。所以大家知道，当你一进入金融领域的时候，你手上就会有大量的钱，而这些大量的钱会改变很多东西。当然，首先是你可以赚好多的钱。他就说，就把这些钱存到银行去吃利息，他都赚翻。那人民银行不允许，那怎么办？人民银行用了3年时间把这资金池从商业银行的账号上放到商业银行，它肯定能挣钱，能收利息，转移到哪里？转移到人民银行账号。所以现在支付宝也好，任何第三方支付的账号都在哪里？都在人民银行。而且人民银行告诉大家，这是没有利息的，这不是你的钱，所以你没得收我的利息，所以这些钱是没有利息的，只是象征性的给一些利息。我印象中好像年息是 0.1%， 但是 0.1% 年支付宝跟微信支付一年都有几百亿的收入，就这一块啊，这是一头啊。所以第三方支付其实是又在动这个银行的蛋糕，看见没有啊？然后2013年，支付宝推出一个东西叫什么？叫余额宝。这余额宝就把银行给吓得够呛。那么马云也是意气风发，因为余额宝一出来，我印象中当年人民银行统计数据就是银行存款少了8-9千亿，就是当年的银行的存款少了8-9千亿，那把银行吓得够呛，把人民银行吓得够呛啊！这是一个2013年，然后到了2018年，就是2018年马云退休。马云退休的交换条件是什么？马云退休的交换条件就是支付宝，就是蚂蚁集团上市，所以蚂蚁集团上市是马云退休的一个条件。所以马云退休他差不多用了这个1年时间，就是左摇右摆，天天翻跟斗就是唱戏这么退下来，用了1年时间。但是这个时候呢，其实支付宝就开始进入了转型啊。支付宝开始转型什么呢？支付宝原来是一个科技公司、科技平台。马云要退休，其实他把
他就把他的战略重心从阿里巴巴转到了哪里？转到了蚂蚁集团。他把蚂蚁集团打造成为一个什么呢？金融集团。虽然叫金融科技集团，其实就是个金融集团。他做什么呢？网上小额贷款。这个动静又动了银行的这个蛋糕啊！最后的结果是什么？其实蚂蚁上市拖了整整2年时间，整整2年时间，但最后蚂蚁没有上市。蚂蚁没有上市，有人说蚂蚁最终没有办法上市，没有办法上市。有人认为是因为他在10月底，马云10月底外滩金融论坛上面的一番话出的事啊，是嘴巴上惹的祸。我认为这是反过来，就是马云在外滩金融论坛说的那番话，其实不是他想说一番话，而是那个时候他已经知道了蚂蚁集团是没办法上市的，就是没办法上市，他才说这番话。因果是翻过来的，你想一下，他不会这么轻皮吧？这件事情意味着什么？我觉得这件事情就交织两样东西交织在一起。第一个，蚂蚁集团上市本身无法实现，我们把那个前面马宇的说的那番话放在一边，我们不管。这件事情本身肯定是因为什么？背后的利益啊，它背后的利益就讲直白一点，就是分赃不均的结果啊。这里面你想一下，上万亿的一个这样的盛宴，全球历史上，股票历史上，古今中外这个证券史上最大规模的一次这个 IPO 啊。这马云本来应该灰溜溜的下台，结果他又放了一个这么大的礼花出来，这么这个风光，然后放弃了阿里的控制，他退休嘛，他不能控制，他其实还是控制的阿里啊，但是结果蚂蚁集团又这么风光，就背后就有政治利益，就是经济利益和政治势力的角力，最后翻脸。最后翻脸的结果是什么？就涉及到一系列的政治对抗，这就是现在这场政治运动背后的原因啊。那么中国互联网资本有4个特点，当然是以阿里巴巴、以马云为代表的这个互联网资本。第一，它代表了中国最先进的生产力啊，推动中国经济的产业升级，所以他们的贡献非常大。过去20年没有中国互联网产业，中国经济绝对不是现在这个样子。这是第一条。第二条，他们拥有最强大的市场竞争力，其中包括资本、管理、市场能力、人才、技术，它有这么多的优势。基本上在中国最顶尖的企业都是互联网企业，这是第二个。第三个，它是你看所有的互联网的这个大型的企业，全部都是多元化的资本结构啊，有管理层，有国际资本，有国内资本，有这个国企，甚至有国企、政府的资本啊，就是非常多元化的资本结构。第四，互联网企业啊，互联网经济是中国经济中最活跃、最有发展潜力的部分啊。那么，所以呢，你可以看这场运动中，这场政治运动啊，就是涉及到政治角力，政治角力的魔星是谁？就是马云啊。然后这反映了什么？反映了传统产业，其中核心是国有企业的利益和互联网资本之间的冲突啊。这其实涉及的是什么？涉及的是政治利益，但是用政治手段解决，这中共是非常习惯的。
就是嘴巴上讲一套冠冕堂皇的说辞啊，这个是从毛泽东开始就是这样，就是我要批斗你，我得写个3篇文章，把这个批斗你的理由讲得冠冕堂皇，然后就来批斗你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就是政治角力啊，江西习他们背后的这种政治角力，政治角力就政治解决，这就是今天我们今天的主题，好吗？那么这件事情会伤及很多无辜啊，股民啊，其他的互联网企业会被拿来陪绑啊，陪绑，影响很大。为什么？中共做事情就是这样。本来呢，这个中共有个非常差的传统，很差的传统是什么？就是你本来宫廷政治，你在宫廷里面打就算了，你在里面血流成河都没关系，老百姓该怎么过怎么过，全世界都是这样啊，全世界都是这样。就是说，上层的这个角力跟国家运行没有关系。但是中共呢，中共的传统不是这样，中共呢，它就是上层它全角力，它要把全国给弄翻。就从老毛开始，毛泽东开始就这样，就是你之间你打来打去就打呗，他不，他非得搞一场政治运动，政治运动让全国人民来参与，就是这样折腾大家。这个情况也是一样，这个中共的一直是这个传统，一直是这个传统。表面上一套冠冕堂皇的说辞，比如说文革是要反对，资产阶级走资派，走资派你神经病，全他妈共产党，怎么哪来的走资派？他就要说你党内有走资派，就搞一场运动，文革来了，全国人民跟着一起搞，就是这样。其实这场运动也是一样，所谓的反垄断，全中国最市场化的领域是什么？全中国最市场化的领域就是互联网领域，是最市场化。市场化的结果是什么？市场化去竞争。你说这个市场没有竞争，你开国际玩笑，那你看看国企干的什么事情？所以拿着互联网企业来反垄断，这个是世界上最可笑的一件事情。互联网有没有垄断？互联网不存在垄断，互联网有违规行为。你比如说腾讯也好，你比如说阿里巴巴也好，他们在平台里面包括京东都有很多霸王条款。这些霸王条款是什么？这个霸王条款是叫店大欺客，这跟跟垄断没有关系。它怎么垄断什么？你淘宝你怎么垄断？电商有这么多家平台，又不是他一家平台，你说要垄断，哪还能垄断过国企去了？所以这件事情，就他一定要包装一个冠冕堂皇的说辞，但是你把这个说辞掰开了一看，全部都是狗屁啊，全是狗屁啊！所以我们今天主题就讲这么多，我们下面就进入互动啊。这件事情没完，会持续下去，我们持续跟大家解读、分析这件事情的发展。这件事情于国不利，就是对中国经济是非常坏的，因为互联网经济是中国经济最优秀的部分，最重要的部分，最先进的部分，你去打击它。我们还讲这2年中国经济为什么不好？你看见没有？你看又在干这种事情。你把这个互联网经济打下去，中国经济还剩下什么？就没啥了。你把马云干翻，互联网这些巨头心里都知道，我随时可能变成另外一个马云，那怎么办？那还搞什么搞？不搞了吧？你说是不是啊？所以中共这个做法2个字第一叫蛮横，就非常的蛮横，想怎么干怎么干。第二个叫愚蠢，非常愚蠢，又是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好吧，我们今天主题就到这里，我们下面进入互动啊。进入互动之前，例行公事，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进入互动之后呢，请大家不要聊天，4个情况、问题、观点、情绪，好吧 ？OK， 我们今天看看大家有什么高见啊。
明谢积木真优美，谢谢 GOGO， 谢谢 Deep Sea， 谢谢。因为工作时间原因很难赶上直播，略表心意，愿更多墙内的百姓能看到你的节目。祝王先生阖家幸福，圣诞快乐，感谢感谢。Leon， 谢谢。归人666，谢谢。观点：马云目前只有一条路，就是学习王健林，抛售2/3的资产，留下100亿自用，献出股权，献殷勤是没有用的。他们认为整个蚂蚁集团是国家的。举个例子，你被绑匪绑架，你说我把钱给你，我们的劳力士给你，你放我走，绑匪一巴掌扇过来说，给你什么你的劳力士，那是我的劳力士，我的钱。所以马云够聪明，赶紧学王健林，等他剩下100亿就没事了。钱财乃身外之物。马云，我还是觉得马云现在已经没有办法控制他自己了，他已经没办法控制他自己的前途了啊。为什么？他还在中国，在中国这件事情，我觉得他人生有问题啊，人身自由应该有问题了。小小谢谢郭九英谢谢Ann 谢谢 Kevin 陈谢谢陈丽谢谢赵杰谢谢Lin Takayama 谢谢Stephen C 谢谢。告诉王老师一个好消息，继上周确认COVID-19 阳性之后已经超过7天，我们夫妇后来没有发烧，没有呼吸困难，按照法国医疗系统判定已经康复，解除了隔离，总算可以过一个平安的圣诞夜。也祝王老师和网友们身体健康，圣诞快乐非常好非常好非常好这是一个好消息啊。那我在这里也祝大家圣诞快乐，节日快乐，身体健康啊。那么好，进入互动评序。祝愿王老师和各位网友平安夜快乐。今日在北方一个正在快速没落的城市出差，有点 sad 小朋友的小学今日组织开会，让他们不要过圣诞节，我感觉到非常愤怒我想自由不是等来的，我在反抗和争取的过程中，时而觉得孤独。从去年疫情开始，一直看王老师，愿大家一如既往的支持王老师，做更好的节目，做更好的自己。2020年平安夜，谢谢观点：在共产党统治下的中国，一切都荒谬。以前把马云当神，现在中国人的口水可以把马云淹死。我以前做马云的节目，会有5毛来骂我因为我以前比如说我印象中马云退休那一期有很多5毛来骂我，说我在污蔑马云这什么的，反正就。然后现在我做马云的节目，5毛也来骂我就是意思就是马云独裁这个这个垄断等等。其实你看风向已经变得很明显观点：打马云是杀鸡儆猴，告诉其他互联网企业，你看马云我也打翻了，谁不听话就打谁。现在已经不是杀鸡儆猴了，直接互联网铁拳就打下来了观点：感觉要搞个马云比搞任志强还要容易，不是吗？红顶商人都拿下了，马云算个啥？还有许家印上次故意泄露一个文件逼宫，他不会有什么好下场，恒大早晚得充公。我就很不喜欢这种红卫兵式的这种说法如果这个世界的事情都是那么简单的话，我们啥都不用说了，对吗？这个世界没那么简单当然你说对付马云困难一点，还是对付这个任志强困难一点？我不知道，老实讲，为什么？如果拍脑袋的话，你可以去一句话讲完，但是每件事情背后都有非常复杂的因素，
这些复杂的因素超出我们的想象，所以我没办法比这种事情比不了啊。观点，我想卸磨杀驴还不至于，我猜想皇上现在是想让马云等人摆正位置，马云发达后有点膨胀，你看一听这个话就是非常国内啊，膨胀不行吗？为什么不可以膨胀？老百姓膨胀一下不行是吗？我不喜欢看这种话。经常会就是说，意思就是说，马云你不能够翘尾巴，以前喜欢讲翘尾巴，你得夹住尾巴做人。谁可以翘尾巴？只有一个人可以翘尾巴，就习近平。习近平尾巴翘在天上没事，但是你不可以翘。你翘尾巴碍着谁？其实谁都不碍着，膨胀碍着谁也不碍着谁，但是都不可以啊。这个话就这个意思。这个是非常典型的官本位啊。观点借用一段张维迎教授的话，在中国改革开放的30年中，从事商业活动面临的最大不确定性是什么？就是体制的不确定性，政策的不确定性，政府行为的不确定性。这种体制的不确定性来自政府对资源配置和政府行为的随意性。对中国企业来说，最难以预测和把握的可能不是市场的不确定性，不是技术的不确定性，而是政府部门行为的不确定性。在这种情况下，做企业仅有通常意义上的企业家能力是不够的，关系背景可能更重要。很到位啊。现在这个案例，马云的遭遇其实就是这个。我觉得还有另外一个层面的意义，就是你在中国做企业做到像马云这个级别，王健林这个级别，你仅仅有市场能力是不行的，不够的啊。反过来讲，就是你必须朝中有人，你必须卖身投靠，找一个政治势力为你保驾护航，否则各种不确定性就会让你粉身碎骨。马云现在的遭遇，其中反映的是什么？马云现在的遭遇其实反映了他背后的政治势力给他提供的这个保护已经不足够了，所以他才会有这样的处境。你想想看，他当然这个结果是什么？结果就是一人生病全家吃药，就这个情况，就是打马云，顺便把整个互联网产业都打一遍。摧毁的是不仅仅是阿里巴巴，会摧毁整个互联网产业，这个后果是很严重。但是我们叫集权的任性就在这里，他无所谓啊，反正天下是我的。1000变成200有区别吗？没区别，我还是老大啊。提问，互联网公司毫无疑问是近年来中国最具有竞争力的经济实体。对比1949年以后，中共搞公私合营、豪抢、巧取豪夺，现在的国进民退蚕食民营企业，请教王老师，他们到底蓄谋已久，还是贪婪的冲动？这个问题好问，问得好。1949年的公私合营，实际上是什么？实际上是中共夺取中国的资本家的产业，就是把整个的工业基础给抢过来。因为中共没有产业，中共建国之后他没有产业，没有自己的企业，那怎么办？中国有工业，也有基础产业。这基础产业是什么？基础产业就是资本家，都在资本家手里，他们没有走，他留在那儿，被中共骗了。还是那句话，被中共骗了，留下来去经营，最后怎么办？把他整个资产夺过来，这是个夺取资产的过程。他只不过用了一个中共最擅长的是什么？就是冠冕堂皇，编一个理由，然后去做这件事情。这是一个，就背后其实讲到底就是利，就是钱，用权去抢钱，这是第一个。现在的国进民退，国进民退不是抢钱，国进民退是抢市场。那么其实习近平上台之后，推动国有企业成为市场主体，那我反映什么？
反映我们这个社会主义优越性、社会主义制度的属性，所以它这国进民退是抢市场。那么现在就对这个叫什么？对这个现在经济不好，中共又显示出土匪的特征啊，就是在各地都会有对这个私营企业的这个豪抢的这个行为，就是直接把人抓了，没收你的企业啊。我现在收到好几个案例都是这种案例，就直接找个什么理由，直接把人一抓，黑社会。把企业整个资产给没收，现在很多地方在干这种事情啊。那么这次是什么？这次围绕着这个马云的这个，我讲我的判断是，它有两件事情交织在一起。一件事情就是互联网产业在扩张，碰到了国企的利益，碰到国企的蛋糕了，大家要打击它，不让它扩张。那这是一头。另外一头就是马云背后涉及到这种政治势力和习近平的这种角力，就是权力斗争、利益之争，这两件事情交织在一起。你看到今天的这个运动，这场政治运动的背景是这个背景啊。观点：阿里巴巴这样的公司垄断和 CCP 的国企不同，国企垄断的领域大家都知道，普通创业者不会参与。而阿里巴巴什么行业都做，这样的公司通过巨大的资本获取垄断地位，对大众创业杀伤力很大。这个话其实没有错，但是问题是什么？问题是它并没有垄断啊，它并没有，它有一些行为啊，你比如说，我举个例子哈，其实这件事情跟阿里巴巴关系不大，跟谁的关系更大？跟腾讯关系更大。腾讯你可以看到哈，从商业模式开始，应该是从2010年再早一点，2010年开始，以商业模式为前提的创新已经不存在了。为什么？融不到资了啊？为什么？你比如说我们点餐啊，有一个人做了一个项目，做了什么项目？就是点餐的项目。因为现在比如说我下班之前，我下班去哪吃饭我不知道怎么办，我去打开一个软件，我想吃小飞啊，是不是小飞啊？我想吃羊蝎子，我就打开这个软件，有好多羊蝎子，我就找到这个羊蝎子好像不错，评价挺好，我一看哪个家店，这家店我直接就一点就定位了，定做叫定做，我一朋友做过一个这样的软件，定做。直接就定了座，然后下了班他就去吃饭，挺好的商业模式。本来想就是，结果融不到资，为什么？这不腾讯直接就把这个加一个模块，它就死掉了。所以其实你说的这件事情，大众创新的事情，并不是阿里巴巴，因为阿里巴巴并不做平台。其实中国最垄断的平台不是阿里巴巴，是腾讯。为什么？腾讯是入口，阿里巴巴不是入口，阿里巴巴是流量消耗者。如果我们讲互联网来说，如果讲互联网的垄断的话，怎么都轮不到阿里巴巴，要拆肯定是拆腾讯，就是这个呢，就是这样啊，情况其实是这样。所以讲垄断，应该首先开刀的是腾讯，而不是阿里巴巴。阿里巴巴你想有什么？阿里巴巴啥都没有。阿里巴巴这头是淘宝，这头是支付宝，这两个都没有垄断，电商它垄断啥？它有什么呢？它有什么问题？店大欺客，它这个有问题，因为你电商这么多电商平台，它垄断啥？所以杀死的不是能够杀死这些创新的，不是阿里巴巴，也不是蚂蚁集团，是腾讯。腾讯在这个地方做的恶。这阿里巴巴比都没得比，所以你的这个判断不对啊。情况跟国内朋友聊天，明显感觉国内向左转，比如红卫兵式的网上批斗。我爸爸很多朋友都把生意给卖了，对未来经济发展很悲观。这是对的啊。观点：中国好的文化传统礼仪，甚至连繁体字
都让日本、韩国、台湾学去了，台湾学去了，神经。现在都已经高度文明发达的社会，而中国让共产党执政后，学习苏联毛子那种脾气暴躁、耍赖、没文化的素质，导致整个社会乌烟瘴气。所谓国家强大了，人民呢？难道这种没文化、没素质值得骄傲甚至狂妄？想不明白这些人的心理。OK， 观点反垄断最好的方式就是遵守 WTO 的承诺，把市场开放了就是。反垄断应该是从国企开始，从央企开始。如果你把这个中石化、中石油的这个垄断反了，我们就真正的说中国在反垄断。没有把央企拿来开刀，反垄断这件事情都是骗人的，骗鬼啊！然后你抓的阿里巴巴说，我不是说我不喜欢马云，老实讲，我对他那种我不喜欢他那种气质啊，就是但是在这个时候拿马云开刀，用这种方式来对付马云，我认为是非常荒谬的啊！因为垄断怎么也轮不到阿里巴巴。垄断怎么也轮不到阿里巴巴。刚才这位网友说的，创新杀伤力很大，那绝对不是马云，那是绝对不是马云，那是马化腾。马化腾这事情做，每天都在做，就是抄别人。腾讯最恶劣的一件事情是什么？就是抄袭那些创新，因为他有流量，他一抄一个模块加到微信里面去，一个模块加到 QQ 里面去。别人所有的创新都没有意义啊，所以反垄断就不要谈别的，拿央企，你做一个也好，如果你央企不开刀，反垄断都是骗人的啊。观点：中国的教育可能让大家对垄断两字有误解，做大不是垄断，打压对手、价格竞争，这都是正常的对抗手段，这不是垄断，这是巨头的特征。垄断是我竞争不过你，但你没有办法生存下去，而不是我竞争不过你就叫垄断。垄断呢，其实垄断是个很简单的，我们讲从垄断的角度来说哈，我们叫垄断就是要市场结果。垄断的认定是什么？垄断认定就有一个标准，什么标准？就是在一个特定的市场当中，你在市场占有的份额是多少？是不是有支配的地位？如果你有支配的地位，你就是垄断啊，这就是这样子。那么，但是一个反垄断，它要做三件事情。第一件事情，判断你有没有垄断。你比如说阿里巴巴，你比如说淘宝，我们不说阿里巴巴，就说淘宝嘛。淘宝有没有垄断？淘宝当然没有垄断呢，因为它在市场上，它是老大，没错。但是还有很多很多的市场主体啊，它怎么垄断？所以这个问题，我们首先要看你市场的份额是多少。你比如说中石油、中石化是不是垄断？当然是垄断，因为它市场支配啊，而且他们两个连通在一起啊。还有一个就是垄断行为，垄断行为是什么？垄断行为当然就是不是打压对手，打压对手谁不在打压对手？天天都在打压对手，市场竞争就是打压对手，打压对手不是垄断。垄断是什么？垄断行为，一个是垄断结果，一个是垄断行为。你刚才讲什么欺诈，那跟垄断没有关系，那是市场违规行为、违法行为。所以我觉得先要把垄断这件事情搞清楚是什么。那现在这个市场监督总局对阿里巴巴的指控跟垄断没有关系，跟垄断没有1毛钱的关系啊。情绪，中国唯一一个天生比西方产业竞争条件有优势的高科技产业就这样落寞了，国内的经济怎么可能好？观点，中国的教育可能让大家对垄断有误会。 OK，提问，王老师说过，如果把马云抓起来，政治后果会很严重，具体有什么政治后果？具体有什么政治后果啊？具体的政治后果就是大家有钱人都要跑呗。你想一下，马云都站不住了，我算老几啊？那不赶紧跑？我认为是这个。
当然，马云后头还有他的支持者啊，他的支持他的政治势力会不会放过的啊？放过这件事情，中间我觉得会有很多的角力。观点：中国改革开放几十年，让很多人忘记了中共的本质。其实中共一天都没有改变过，只是不同的阶段有不同的需要，采取不同的手段而已。非常正确。提问：阿里被查，网上一片欢呼，我就感到奇怪。就算把阿里收为国有，韭菜也得不到半分利益，哪来这么多人欢呼呢？那是五毛啊！你不要被五毛骗了啊！他们不代表民意，他只代表中宣部的舆情控制方向啊。观点：建国以后啊，抓明星斗地主，如今经济出现动摇，抓钱包斗巨头。马云曾经说过，银行不改变，我们就改变银行，听着真牛逼。CCP 有句话，不怕现在闹得欢，就怕将来拉清单。中国的金融、能源、通讯、运输不能碰，马云是金融，顺丰是运输。墙内的哥们说，现在打开抖音已经通红的了，而且党媒、党风、党宣满天飞，不然抖音早倒了。另外一个马就聪明得多，虽然是通讯，但坚持站在党的一头。现在看来脑门还没被贴标签，也不会有什么好下场。记住，中共的策略是什么？永远打一小撮。现在马云就是那5%的一小撮啊，什么时候你变成那一小撮，看你的运气了啊。所以任何人都有可能变成那5%，你那么大，你有可能也变成下一个5%的，所以不要以为自己没有事啊，所以你就站在旁边袖手旁观啊。观点：中国大型私营企业在90年代之后的20年快速发展，我觉得因为中国的政权一直由江派控制，胡温太弱势，没有真正的权力更迭。习上台后，政治权力更迭就决定了私营企业的下场，因为背后的老政治势力已经失势了。提问：现在查蚂蚁集团会导致余额宝挤兑吗？提问：现在查余额宝挤兑，余额宝就算挤兑也没有事啊。为什么？因为他没有对于一个余额宝来说，他现在手上的现金有足够的多啊，所以我不觉得有挤低。余额宝大家都会去取吗？我不觉得啊，所以这两者之间有没有直接的关系呢？让我想一下，不好说啊。观点：吴晓辉也是碰了银行的钱袋子，结果安邦保险变成大家保险。我认为马云最终也是坐牢，支付宝变成大家宝，坐不坐牢真不好说啊，这里面有很多的变数在里头啊。观点：中国人有句话，能用钱解决的事都不是大事。这次马云摊上的大事就是用多少钱都解决不了，这大事本身是钱引起的。OK， 情绪加情况。从11月开始，王先生做了一系列中共打压阿里巴巴的报道，阿里美股也一直下跌，可是我没有卖掉它，因为想打也打够了吧，不至于要弄死阿里。谁知道今早美股开盘前，阿里断崖式的下跌11%，我立马挂卖。开盘后目前跌了14%，还好我没有赔钱。可是现在有多少人和机构投资者在哭啊？就是这样啊。观点：马云能猜到自己有今天，因为他知道权力的厉害，但他猜不到资本会推动他走到悬崖边。他只是一个旗帜，不是一个真正的决策者。他更想不到已经是21世纪了，依然和古代王朝更迭一模一样。飞鸟尽，良弓藏。飞鸟尽，良弓藏用词不当吧？啊，不是飞鸟尽，良弓藏，他是马云还是我认为马云已经参与到这个政权夺利当中去了，他没办法，身不由己，他只能叫身不由己啊。
情况报考武汉公务员，我之前换过几次工作，有的企业已经倒闭，不能提供相关政治正确的证明，被招录单位以我历史不明拒录，多方反映没有回应，这骚操作我也是服了。自己证明自己政治清白，证明不了就是历史不明。共产党要把人从娘胎里监控起来吗？王老师有机会让我有机会了解外面的世界，一如既往的支持王老师的节目，谢谢你啊，谢谢你。问题，王老师，我替很多我一样想出国离开粪坑的小伙伴问，中国未来还有可能开放个人护照吗？我们出去的大门是否已经关上？它没有一刀切啊，就护照并不是一刀切，护照很多时候会取决于什么？取决于窗口啊，那窗口它会有个判断，所以我觉得明年年初可能会有一些机会吧，你要试一下啊，试一下。这是一个，另外一个，如果你不是移民的话，你申请护照用水不带，光是出去玩就没有意义。如果你要离开粪坑，无非是读书或者移民。读书移民，我觉得这个它不会限制啊，它不会限制你这个护照的，限制护照主要是旅游啊，所以这块你可以试一试看，明年。如果你是考学的话，你以考学为理由去申请护照，我觉得可能性比较大啊。情况，国内游戏产业不给独立游戏开发者发牌，腾讯不停的抄袭优秀的独立创新游戏，政府各种牌照规管，口上喊创新，实际上是反创新。对于创新的杀伤来说，腾讯应该是 No.1， 没有人可以敢说腾讯说第二，没有人敢说第一啊！这件事情其实腾讯作恶远比阿里巴巴要多得多啊！提问：以蚂蚁为代表的互联网行业被打压，是否意味着中国互联网行业开始走下坡路？我认为是这样，为什么？因为现在你可以看哈，互联网行业它现在的玻璃天花板已经碰到了它的现在的玻璃天花板，它要继续的成长只有一个条件，只有一个方向，就是向传统行业渗透扩张，就是去抢那些传统行业的市场。如果这条路不通的话，它只能在玻璃天花板下面，因为中国其实没有创新，都是抄。那么其实只是抄商业模式已经没有意义了，因为商业模式这一块，中国利用商业模式来发展互联网这件事情已经到头了，已经没有什么可以再做的，或者没有可能再出现像腾讯啊、像阿里巴巴这样的级别的企业，甚至像美团这样的企业都已经不存在了。所以呢，要发展，它只能向传统产业发展。如果这条路被堵死，那你就玻璃天花板在这里，因为中国没有自己的创新，这就是玻璃天花板，然后你就在这个箱子里面待着，那你有什么前途？下坡路不下坡路我不知道，但是肯定，因为大家知道互联网有这么高的 PE， 原因是什么？它有这么高的价格，原因是什么？因为它有成长空间，它不断的在成长，而且成长速度非常的快。但是你把这个路一堵死，它就没有成长性。没有成长性的后果是什么？没有成长性的后果就是你要走下坡路，因为 PE 没那么高了。你 PE 回到传统产业10%到15%到头了吧？那么现在互联网的企业 PE 是多少？30-50很正常，是不是？所以这就是个问题啊。观点，我认为马云、马化腾是推行数字货币的障碍，这也是马云被对付的原因之一。数字货币啊，我们还是英国要搞清楚，为什么要推动数字货币？人民银行推动数字货币，其实是有两个目的啊，外防什么呢？外防入侵，内防渗透。外防入侵是什么？外防入侵就是Facebook 的平衡币，就是人民银行做数字货币的其中一个原因
内防渗透讲的是什么？支付宝和这个腾讯支付这一票第三方支付，这些第三方支付对人民币来说，它是个威胁，它会削弱人民币的货币权利啊。那么他要想办法推出自己的数字货币，对第三方支付进行什么？进行削弱他们的市场地位啊。所以它是它的原因，就是人民币、人民银行的数字货币是因为这两个原因而推动的。所以你把这因果关系弄反了啊。那么最终它能不能实现这个目标就不好说，就得看它出来会是什么样啊。情况有一些国有企业原来很愿意把自己的业务和金融联系起来，现在他都忙着和金融撇清关系啊。情况今日头条上，小汤山院长说，春节大家停止大迁徙，这就是偷偷摸摸封停啊。情况，请王老师评价一下阿里倒下对杭州未来的影响。阿里不会倒下，只有马云倒下。阿里不需要倒下啊。他不会把阿里干倒，他只会把那个马云干倒啊。问题只有时代的马云，没有马云的时代。王老师认为墙内对马云的遭遇这个解释有道理吗？谁的解释啊？墙内对马云的解释啊？这个时代当然不是马云的时代，这个时代是谁的时代？习近平的时代。马云要尝试建立马云的时代，那肯定会后果很严重啊。提问：老爸让我不要看新闻，也不要了解社会生存环境，说只是小老百姓，什么都改变不了。我无话可说，知道这样不对，但也无法反驳。希望王老师能帮我解惑。人类社会发展到今天，人类的社会行为一个非常重要的变化，人类社会生存的一个重要的条件，就是你必须随时对整个外部生存环境掌握他们变化的，时时刻刻掌握他们的变化情况。这就是人类社会发展到今天的生存状态。那么如果你不看新闻，当然也行，也能活，能吃能喝能睡，但是你会失去对这个世界的触觉。如果你对这个世界没有触觉的话，那跟在猪圈有什么区别？你说呢？问题：中国人自古以来恨官比恨地主老财更多，为什么到现在这个观念被转变？没有，这你弄反了。中国人从来不恨官，只恨地主老财啊！为什么？不患贫患不均呐、他比我有钱，我得恨他。官嘛，官那就是天嘛，那不能动。所以其实中国的老百姓不恨官，主要是恨比他有钱的人，比他过得好的人他就恨啊。这是中国人的观念，一直是这样，一直是这样啊。为什么？因为中国人实在太穷了。为什么中国人会那么穷？因为皇帝太坏了。皇帝让中国人那么穷啊。情绪和观点：300年朝代灭亡规律，可能中共已经找到了解决办法，就是不停的进行政治运动，重新洗牌，利益阶层，用右打左，接着用左打右，发展一段时间，大资本家膨胀到一定程度，就可以影响朝政，红色后代掌权，为他们父辈证明。资本家怎么膨胀也影响不了朝政啊，一定影响不了朝政。红色资本家怎么膨胀，他也跑不过中共的手掌心去啊。观点：中共一定要把马云干翻，完全不顾后果，只能说是权力的傲慢和集权的暴政。习近平得到最高的权力，就像《指环王》里面拿到指环的那个人，无论是谁，人性都会被权力侵蚀和吞噬。之前看习年轻的时候照片和普通人没有什么两样，但是现在只剩下的对权力无限大的野心啊，太长了，我读不完了
大家去念吧，好吧，我们已经超时了。明谢阮光能，谢谢984 degree， 谢谢老王，谢谢。呼吁大家不要对中共再存有幻想，他随时可能冲着任何人、任何时候铁拳打来，铁幕屏蔽，让你哭诉无门。是的，温月江，谢谢孙小乔，谢谢。苏格兰的苏小姐，谢谢。今天英国终于和欧盟达成脱欧协议。其实我今天很想讲这个算是一份圣诞大礼。作为王先生的忠实听众，我也想跟您分享一份喜悦。祝您圣诞快乐，阖家安康。谢谢，谢谢苏小姐严孙，谢谢。听王老师的节目有一段时间，获益匪浅。祝你圣诞快乐，谢谢王老师，谢谢，谢谢严孙。天街，谢谢。祝福王老师和直播间的朋友们平安夜幸福，愿平安好运陪伴每一个人。谢谢于滋滋，谢谢王先生，圣诞快乐，全家节日快乐。谢谢 Helen 张，谢谢王老师。节目是指南针，让我们活得清楚明白。谢谢王老师，谢谢 Helen。好，我们有一个问题是吗？情况，我前几天办的护照，到窗口直接说办不了，我直接找局长说明自己用护照的情况，然后机器操作打个单子，人工简单审核一下，120元，10几天护照到机器上面打出来的，但是正常办理确实有难度。 OK， 情况护照不给办，不过你可以找领导说明情况等等，保证不出国之类的保证书摁手印然后下来，如果找黄牛2000到7000不等，看各地情况。听见没有好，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参与，我们下个节目再见。再见之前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做更好的自己。谢谢大家，谢谢。